明星大侦探第5季收官聚会现在开始，有请萨老师。这是我生平走过的最安静的红毯，最安静的红毯，也没有音乐，也没有掌声，更没有尖叫，更没有欢呼。啊！哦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！况且！哇，这是一个老司机的聚会，哈哈哈！铁路老司机，大家聚在一起。况且！